期，一辆由猫空空师傅驾驶的轻型猫车从猫窝出发，距杂货屋中转站拉上西兰花到厨房中转站。据了解，这次拉的西兰花重约0.0003吨，需要在200秒内拉到厨房，否则会赔违约金约2元。拉上西兰花，猫师傅不敢耽搁，立马出发。本次路程为940厘米，距离遥远，还好猫师傅为4驱全地形猫咪，这给猫师傅带来极大的信心。很快，猫师傅就到达厨房中转站，而猫师傅仅用了14秒，不仅速度快，还非常稳。到达目的地后，并叫厨房中转站负责人来卸车。很快，厨房中转站负责人就赶来卸车，还夸奖猫师傅真棒，并给猫师傅5星好评。拿到5星好评，就等于有了1瓶罐头。猫师傅非常高兴地返回猫窝，这也代表任务完成。